言行一步一段专辑走天下，我不是来当英雄的，我是来造孽的。一绝一招一招一式，身正气全不怕，一言一行一步一一段抓起走天下，我不是来当英雄的，我是来揍你的。我只想做一个低调的习武之人，一个能过界的低调才吸引人开心，我无论是为人，所以要低调的教你写作。别这样嘛，古话说得好，此乃虽败犹荣。最小气，我练武为传承，为守护重要的人，无经验的武魂不算几等乾坤，若犯我的自尊，你用唇角你尊重什么？我再说一遍，信剑不杀。